在黑猫合作库里口纪念角色开放之后，紧接要登场的就是超人气偶像团体 Lamian and Pig 双人组啦。据说在巧克力王国，这个偶像团体可是非常非常的受到欢迎，就连国王也都是为之神魂颠倒。究竟他们有什么魅力呢？一起来看看吧。最近在白猫 Project 中，玩家议论纷纷的 Gulico 最强双人组 Premium Pig 现正期间限定掉落中。这个 Gulico 杏仁巧克力化身的双人组合，有手持长枪的 Almond Pig 和剑士 Almond Premium 两位巧克力王国的巨星所组成。其中长枪手 Almond Pig 可以施展出迷人二重唱，不但在30秒内让自己所受伤害减半，更可以提升 50% 攻击力，并给予敌人火属性的膨胀伤害，在这期间也有机会让敌人进入燃烧的状态。而剑士 Almond Premium 则可以使出放射交响曲，同样在30秒内为自己提供减伤 50%， 伤害加成 50%， 不过它是赋予雷属性的追加攻击，并有机会让敌人陷入雷击状态哟。这次和日本 Gulico 公司共同推出的合作中，他们可说是被玩家认为强度一流的角色。不过很可惜，这次 Gulico 合作限定角色的活动到4月4号就要截止咯，想要入手两位卡哇伊巨星的玩家可得要赶快把握时间咯。